大家好，我是杨毅，来自老挝。因为今天早上呢，我和小莫早早就起床了，一直赶去飞机场，所以没有拍视频，都要到万象了才想起来拍视频。所以呢，给大家记录一下，这就是我们万象的市城里面了啊。这里飞机已经要下降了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我们万象这里呢，几乎都没有高楼，都是这些矮矮的房子哈。不知道有没有建高楼在哪里，反正暂时还是没有看到的，都是这样子的。这样的城市可能只比到咱们中国的一个县城或者镇上。然后我和小莫呢，这次回来呢，没有打算待啊，就是回来签证好，立马就又回国了，怕待久了他会变心。所以呢，今天回马上就拿护照给他们签证。我们要签的是1天拿到的，要么就2天拿到的。比如今天给他们签，明天后天就拿到，就立马就走了。现在飞机已经下降了，坐老挝的飞机，它要下降的时候，它是就像好像一放一下一下那种，搞得心慌慌的。咱们中国的要下降的话，好像它很稳定的，直接落地的。然后这次回来呢，我也有一个朋友也在万象这里，然后我和小莫打算去跟他一起住就行了。这个呢，我们已经回到了老挝这里，然后我们去那个夜市那里玩，结果呢，这里下了冰雹，好大风，刮好大风，刮好大的雨啊！你们看，他们这边的这些都要飞起来了。我们运气很不好，一来完就马上发风，哎呀妈呀！你们看。已经把这些都吹跑了，龙卷风哦，你们看，损失惨重哦。有的他们那些要吃啊卖的全部都这样，衣服都湿掉了。如果在中国的话，肯定卖不出去，但是老挝这边的洗洗再卖都可以。然后这里呢，是我们回到老挝的第2天，我们去逛商场，然后这里遇到了一个老外，可能是中暑。已经倒在地上了。我们老挝人还是很热情的，大家都一起去帮忙啊。有的他身上带那个，像那个油风镜啊，叫什么？就是冰凉的那个嘛，他们都会拿给他闻，大家都一起帮忙。刚刚这2个阿姨他们不会上这个楼梯，他们在这里站了好久好久都不敢上去，站了好久好久，终于敢上来了。然后有一个他不会上，他就捉着我朋友，跟我朋友一起上来了，终于上来了。看他到这里，他下是怎么下的？以前我也是这样，我妈妈我们都是这样，踏上这个电梯。哎呀，哎呀，下的时候还挺稳的。现在他的家人来了啊。他的老婆还有应该是2个孙子都来了，给他上风。这2个不知道是老外还是老挝的，叫我弟媳帮忙拍照，让他们2个拍照。Thank you。这2个姐姐还是很热情的，要求跟我们大家一起合照，有我朋友还有我弟媳他们一起拍照。你们猜猜他们是哪一国的人？我肯定不跟你们说了，嘿嘿。我们现在在的这里是老挝的那个夜市哦，就是湄公河旁边。我给你们看湄公河在哪里啊？有咱们中国人。然后湄公河就是那个，然后那边就是泰国了，这边就是泰国了啊。这边就是湄公河就是这个。我们要不要到湄公河旁边去？敢不敢去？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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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吃晚饭了，哥姐姐们。这个是饭炒牛肉，这个是汤，然后这个是那个鸡脚，那个单丁盖，对。那这个是饭炒那个虾，好好吃这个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